辅导单位为宏昌电脑资讯股份有限公司，一直以来都在宜兰的场域辅导企业，辅导传统产业，导入云端数位工具，强化数位资讯与应用，翻转消费模式，提升商机。参加数位共好计划，提供轻量化工具，资服务易上手，可重度使用，更加容易的赚钱。有云端解决方案4选1，续约还能享有优惠价，专业顾问辅导，免费教育训练，增加与强化常见的数位工具等。宜兰雄赞至110年，从宜兰市开始辅导到112年，已经辅导了整个宜兰县。透过整合行销入口平台来帮助参加企业曝光及企业间的互相引流。辅导地推手法，透过媒体及交流会，邀请亮点案例店家将成果分享曝光给其他业者。亮点店家有三星葱宝宝、壮维谷仓、侏罗纪牛排、皮革工坊、园丁海鲜餐厅、天香台湾料理馆、大谷木锅物、甜点的秘密花园、诚实商行、冰岛雪花妹、光觉咖啡、地中海咖啡厅，为各种行业提供云端服务解决方案4选1，各种工具应用的介绍及优点。很少人会去想用数位的方式去做变化。我们以前可能就是卖掉一个东西，钱直接入口袋。我们其实不需要拉管路，也不需要这么多就是昂贵的配套。说到我们实在是不方便管理的时候，那就只好引入店内码的方式，一样用条码去刷。可以非常简便，就是扫这个 code 就可以进到这个页面。把农场的运作当成说是一个经典的一个点餐方式去营运哈，然后我们可以帮你去做核对的部分，省去了客人在这边比较等待时间，资讯人员把它设计成比较简单、浅显易懂，只是把时间缩得很短。然后也可以方便记账。现在是我们一个座位图，现场座位图。单点的话，我们会从这边去选各种菜色，单点。那大部分的客人都是直接做各道餐。那今天客人假如他是6位，我们就直接 key 6位，我就不需要一个一个点菜，他马上列出来。跟传统手写的不一样。传统如果你光手写这些菜色，少说要浪费掉1-2分钟的人力。奶奶开始到现在50几年，那我就是希望这个味道可以留下来。之前一直有在寻找，就是这个 POS 系统，因为有时候我们用手写的菜单，那个字就是每个人都不太一样，糖醋排骨或是糖醋鲈鱼看起来很像，那就出错。刚好就是有这个中小企业数位共好，他刚好找到我，所以我现在使用的这个系统就是他帮我规划，就是在线上点餐之后，我这里可以收到单子，客人在点餐的时候，他能看到每一道菜的样子，他就可以直接点餐。POS 系统使用之后，我还就是用了 Line@， 因为有的客人不喜欢加入群组，那个 Line@ 的话，它就是1对1的定位系统或者是订餐系统。那再结合这个，就是有时候客人他用 Line@， 那他一样就是可以在线上点餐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提前预定。POS 系统它是还有做一个月营业额的总结，跟这个月销售量最好的菜式。那我就是可以看一下，就是我这个月销售最好的菜，让我抓到就是客人可能比较偏好于哪样的菜式。然后那个金额的话，也不用像以前这样子，就是用直线，只需要点就是月结，这样子我就知道我这个月营业额是多少。使用这个 POS 系统之后，我就是觉得提升了人力跟方便性。那就是我们外场的出餐、厨房的看单子，或者是结账、会计的部分。就是等于一台机器，它取代了我多个人力，节省了很多时间。